在人类历史上曾经发生过一些莫名其妙的爆炸事件，其中伤害程度很高、影响力极大的大伙熟悉的俄罗斯的通古斯大爆炸。那么可能有的朋友不知道一件事，就在中国历史上也发生过一件不逊于通古斯大爆炸的爆炸事件。它发生在什么时候呢？公元1626年。这是大明天启年间，北京发生了一场古今未有的离奇大爆炸。那么这次大爆炸呢，比通古斯爆炸呢要更传奇。为什么呢？就是通古斯爆炸里头的所有现象后来经过考古学家和科研工作者呢发现都可以有一个理所当然的解释。可是天启大爆炸里发生的种种怪异现象是很难在科学上得到解释的。那么这次大爆炸由于发生在人口众多的北京，爆炸造成了2万多人的死伤。爆炸的威力呢，相当于1万到2万吨的 TNT 炸药，比扔在广岛、长崎的原子弹呢还要厉害。当时处于明朝的天启年间，所以这次爆炸呢被称为天启大爆炸。到现在为止呢，科学界和史学界呢都没有对这起爆炸的原因做出定论。和我们历史上发生的其他的怪异事件不同的是呢，这次天启大爆炸在史书里记载非常详细，可以说人证物证俱全，有根有据，所以它才引起了诸多后来的这个科学家对天启大爆炸孜孜以求的这种研究，就觉得这个太神奇了。那么咱们今天老梁故事会超级版给大伙说说这个天启大爆炸。爆炸发生的时间呢是公元1626年的5月30号，是天启6年的5月初6。就说它的头一天呢是端午节5月初5。当时呢北京城天气晴朗，万里无云。这不头一天是端午节吗？所以第二天呢5月初6这天呢，街道两旁的小贩呢还在卖昨天没卖出去的节日商品，你像粽子香包纸葫芦什么的，搁现代话说那就挥泪大甩卖了。那么当时的老百姓呢也愿意买打折货，也图便宜，所以一群一群扎堆在那占便宜。这大街上人特别多，买的卖的熙熙攘攘。那么到了上午9点的时候呢，大街上的人越聚越多。就在大家有买有卖有说有笑的时候呢，突然间天空传来一声闷雷似的轰响，咔嚓！大家被这个响声给惊呆了，齐刷刷扭头看天，只见天上有个巨大的火球在空中翻滚，一边翻滚一边你能听噼里啪啦噼里啪啦，而且连闪电带冒火。紧接着这个火球在空中唰就解体了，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再次响起。随后呢，能看着一朵又大又黑的蘑菇云笔直的竖在北京城的上空。也就是挺了有几秒钟的时间，北京城突然间天昏地暗，天崩地陷。东起阜成门，北到刑部街，在长大概2公里宽6.5公里的范围之内，房屋几乎全部倒塌，什么木材石块铁屑还有人的残肢鸟的尸体像雨点一样不断从空中落下来，这其中还有人头，挺吓人，有的没眼睛了，有的没下巴壳了，有的没鼻子了，看着是非常非常恐怖。那么在史书里呢，关于这次大爆炸的恐怖之处有不少记载。说在遇难的人当中呢，有个叫周继宇的。当天上午呢，他到北京这菜市口买东西，走着走着呢，迎面过来6个人，仔细一看呢，这是他搬家以前的邻居，挺久没见了，所以打算叙叙旧唠唠嗑。你看电视剧里我们都看过，古代人在讲话之前呢，都双手抱拳做个揖。这周继宇呢，就向这6个人行礼，6个人也跟他回礼。就在6个人回礼的时候，这不鞠躬吗？突然间一声炸响，这6位一抬头，这一抬头不要紧，就眼看着周继宇的脑袋从脖子上嗖就飞出去了，一下子飞出10米开外。随后他这身子这不就剩个枪子了吗？啪倒在地上。而这6个人呢，毫发无伤。这6位被眼前景象可给吓坏了，转身就跑。跑的过程当中空中不断有着残肢断臂落下来，路上的尸体
一个摞一个都摞起来了。那街上是死的死，伤的伤。说大内皇宫如何呢？皇宫也没好哪儿去。当时的天启皇帝朱由校，就是崇祯皇帝朱由检他哥哥。这朱由校呢，正在乾清宫里用早膳吃早饭呢，吃的正美着呢，突然发现大殿的顶棚疯狂震动起来了，那就跟地震似的。随后噼里啪啦往下掉东西，朱由校吓得扔下饭碗，起身就跑。因为他跑的速度太快，很多扶持他的太监呢、护卫都没反应过来，只有一个贴身侍卫跟着他跑出来了。这侍卫扶着朱由校呢，跑到建基殿门口，两人本想进店里躲避一下，结果脚还没踏进门呢，屋里房顶就开始往下掉东西。这个侍卫真是挺忠心护主，一下扑到皇帝身上了。正这时候呢，房上瓦片噼里啪啦掉下来，整砸在侍卫头顶上。这个侍卫头骨瞬间爆裂，脑浆都沾了皇帝一身。朱由校被这一幕吓坏了，也顾不上皇帝体统了，鬼哭狼嚎的边跑边喊。最后呢，跑到交泰殿的一张桌子底下缩成一团，幸免于难了。那灾难发生时呢，皇上起身就跑，那边乾清宫里的内侍都不知发生什么，等反应过来呢，也跑不了了，无一幸免，都被砸死在乾清宫里了。这宫殿都塌了，把这人都闷里边了。那么殿里边的被砸死，殿外的也跑不了。当时紫禁城呢正在对宫殿外部进行修缮，其中大概有2000多名工匠就站在高高的脚手架上干活呢。一声巨响之后这些工匠就被震落到地上。那说胳膊腿断了那是轻的，有的大头朝下，直接头骨爆裂就死了。那么最可怜的呢，得说是皇上他儿子。当时的皇太子朱慈炯呢还不满周岁，虽然没被砸死呢，却因为爆炸受到惊吓，第二天就被夭折了，就一生日不到就死了。那除此之外呢，当朝大臣呢也是死的死，伤的伤。这个当朝御史叫何谦书、潘云逸这二位在爆炸当中遇难了。工部尚书就说白了，现在的这个水利部部长董可威双臂折断了。御史王爷浩呢没什么损伤，但是给震晕了。劫后余生他是心有余悸，都有点神经了。他绘声绘色的跟皇帝说起这段恐怖经历。他说：“皇上当时我正在衙门里办公，突然一声震响，顷刻之间天崩地裂，火光四射。这房梁瓦片窗户就跟落叶一样往下飘我当时就被震晕了，我都不知道怎么被救出去。后来我让人搀扶着进了这个院里的天井，一看这也不安全呢，赶紧骑马出了衙门。我一看街上妇女儿童这哭的哭，喊的喊呐，马路上死尸成堆。那皇宫仪仗队里边有那个天竺那边供过来的大象，受到这个受惊了，这大象呢从象房里跑出来，满街乱窜。那么大的庞然大物践踏百姓，也造成死伤无数。我是赶紧快马加鞭回到朝房，这才躲过一劫。到现在为止我都吓得惊魂未定，一闭眼就这个，我这人都神经了。就说当朝大臣像他这样经历的不少，就在这次爆炸当中给吓坏了。那么我们从这些大臣留下来的话和记载当中可以得知，当时确实死伤惨重。那死伤的具体状况呢，明朝大臣杨涟在所著的《碧血录》里有一段生动的描绘。他说前门外有家棺材店，就是鲜鱼口打磨厂那一带有家棺材店，这家棺材店呢买卖很大。在这个受灾后的第二天呢，有人去买14口棺材，正商量着怎么卖时候呢，转眼间又来人说要买52口，这俩人加一块就66口棺材了。这店老板很为难，说我店里没这么多。完来的人说那么的吧，你把店里棺材不论大小你都拿出来，完了我们哥俩商量，你要多少我要多少。你就说光是一家就买52口棺材，你可见当时的伤亡得多惨重。后来这官方统计呢，这次爆炸呢造成2万多人死伤，1万多间房屋倒塌。说到这儿这你可能觉得你刚才描述这情况，这不就普通的地震加爆炸吗？也说不上多离奇，你怎么说比通古斯爆炸还离奇呢？你别着急，咱们接下来就说说这次爆炸里边发生的特别离奇的事儿。咱首先一个离奇的事儿是什么呢？
死伤者呀，基本上都赤身裸体。你看，这是有证据的。明朝天启皇帝的司礼太监叫刘若愚，他是这次大爆炸的目击者之一。他写了一本书叫《民工史》，这书里边呢详尽记述了爆炸中发生的离奇事件。他就说，凡是死者肢体多不全，不论男女，尽皆裸体，为死者一节振翅其衣帽焉。意思是死的人呢大多是折胳膊断腿，而且不论男女都一丝不挂裸体，没死的人呢也被把衣服给扒下了。那么当时有一位伤者就证实这个说法了，说爆炸发生后这个伤者的帽子、衣裤、鞋袜一瞬间都不见了。他因为腿受伤了，躺在地上动不了，就看街上这些人都和他一样赤身裸体，男的好说，女的害臊女的有的用瓦片遮住下身，有的用裹脚布缠在胸前，有的披了半条褥子，有的呢披了一副被单。一会儿功夫在他身边过去好几十人，这些人呢都赤身裸体，当然逃命的时候也顾不得害臊了。那刚才咱们提到了，说有个当朝御史何廷枢在爆炸中遇难了，当时呢他正要出门拜客，没想到一声巨响之后房子就塌了，全家都被埋在废墟之下。何廷枢的手下赶到之后呢，站在瓦砾上大喊，底下有人吗？这时候有人回应，救我救我。这是何廷枢的小妾，人称小二姐，手下赶紧把她刨出来，结果她呢身无寸缕，以手遮阴，羞赧无措，就浑身上下一个布丝都没有，搁手遮着下身还臊的不得了。这时候一个手下赶忙拖着大褂给她盖上，扶她离开废墟。当时大街上呢还有很多有钱小姐太太坐的轿子，结果是发生个大爆炸之后，有人为救他们掀个轿子一看呢，人没事，在轿子里边赤身裸体的，这衣服都给弄没了。你看，就说死伤的人呢都没了衣服，一丝不挂，这个确实够离奇的。可是衣服没了事小，这人要没了事可就大了。当时明朝的官方报纸《底报》为这场大爆炸发布了一篇号外文章，叫《天变底钞》，其中呢就有爆炸发生后很多人莫名其妙的失踪了。那么其中就说呢，当时在粤西会馆路口有个学馆，其中呢有32个学童。爆炸发生之后呢，教书的先生和学生一个没剩，全都消失了。还有一个新上任的宣抚总兵带着7个手下呢到别的官员家拜访，还没等到地方呢，爆炸就发生了。结果这一行7个人活不见人死不见尸，都没了踪影了。这位总兵骑着一匹宝马呢也没了，不知哪去了。那刚才我说当时街上有很多小姐太太坐的轿子，有的轿子还在，这人没了衣服了，可是有的轿子还在，人都不见了，就打开轿子里边空空荡荡没有人了。当时的承恩寺街呢有8辆女轿子经过，结果爆炸发生之后呢，轿夫跟小姐全没了，就剩个轿子在那搁着。你看这够离奇吧？那么除了刚才咱们说这2点呢，这次爆炸呢还有一点特别离奇，那就是很多东西被瞬间就给移到别的地方去了。当时石驸马街上呢有一个重5000斤的石狮子，有 2.5 吨，爆炸后呢居然飞到了顺城门外。石驸马街就是现在北京的新文化街，顺城门呢是现在的西单北大街。大家想想新文化街到西单北大街2个地方的直线距离超过1公里，这么沉东西能飞1公里远，你怎么解释？那么除此之外呢，北京的密云地区，就北京北边凭空飞了10几棵大树，大树根朝上叶朝下，显然呢不知道从哪儿飞过来，但是呢是被连根拔起的。要说最离奇的呢，那得属北京的西山和昌平。我刚才不是说了吗，说死伤的人呢都一丝不挂，衣服哪儿去了？当时有的人报告官府说，这些衣服都飘到北京的西山和昌平去了。户部的官员接到汇报之后呢，去昌平西山实地查验，发现当地树上挂满了衣服，除了衣服还有鞋袜，还有首饰，还有器皿散落一地。户部官员把这个事儿呢写成奏折向皇帝汇报，皇帝都觉得不可思议，大吃一惊，怎么把这些衣服扒下来能把衣服送那么远，送到西山送到昌平去了，这多远？你看说这么多事儿，是不是这次爆炸很离奇？有人可能不相信，说这不是后人附会编的吗？
我可以负责任的告诉你，关于大爆炸的情况，在这个《明熹宗实录》啊，这个《国决》呀、着中志啊、北京的地方志著作呀、地经景物略呀等等等等都有记载。尤其是明朝的官方报纸底报记录的最详细。就你要说一本书记录，这是瞎编的，那么多资料从不同的角度都记录这次大爆炸，这可以说是有文字有真相。那么说了这么多呢，究竟这次大爆炸什么原因造成的呢？如果单纯的爆炸，为什么会出现这么多奇怪的现象呢？非常遗憾，到现在为止，科学界跟史学界没有对这起爆炸原因做出定论。虽然没做出定论呢，但也不耽误我们对这个事儿进行探讨。现在关于大爆炸的成因呢，有那么4种说法，每种说法都难以解释全部现象，但是呢，每种说法呢都解释了一部分现象。为什么这么离奇？第一种说法呢，就是地震。说从地震的史料看呢，1620年以后，北京地区的地震频率激增。从这个1600年呢到1637年，北京周围地区4级以上地震就发生了71次。所以大明王朝在那个时候灭亡，可以说不光是人祸，也有天灾。北京城又是地震又是鼠疫的，把明末这个明朝朝廷给折腾够呛。所以清军入关呢，加里子城造反，大明已经没有力量再往黄兰峪击倒，赴大山之将倾。那么根据史书记载呢，这个地处北京东北的密云县发生地震的时间呢，正好和爆炸的时间吻合。而且在北京城内呢，也出现了地震发生前的先兆。你比方说奇特的云彩啊，有火光啊，有荧光啊，有一些奇特的响声啊，这些奇异现象出现。那么根据底报里边那篇文章《天变底钞》里记载，就天启6年的4月27，爆炸不是5月初6发生的吗？就爆炸前的前8天，北京东北方的天空上呢出现了旗帜型的云朵，有的呢就像关二爷的青龙偃月刀似的，先是白色，后来变成红紫色。5月初3呢，爆炸的前3天，北京城东北方天空出现长条状的暗红色云彩，爆炸前第2天出现了暗黑色的云彩。你看，这都是很奇异的云彩。除此之外呢，这文中还记录爆炸前4天，有人看到前门角楼上有火光，有好几个青色的萤火滚来滚去，最后合并到一块儿，那个火球呢有车轮那么大。那么明史呢，正史里边也记录了这一段。另外明史还记载说呢，爆炸前4小时，天安门守门的侍卫突然听到演奏乐器的声音，而且一会儿声大一会儿声小，挺奇怪。这侍卫就去找，发现这声音呢来自天安门的火神庙。这侍卫就想推开店门看看这里边谁奏乐呢，就看有一个红色火球从店里边滚出，然后腾空而上。那么这种种迹象表明呢，在大爆炸发生前夕北京确实发生了一场地震，只不过因为爆炸威力太大，所以人们对相对微弱的震感呢没怎么留意。那是不是这地震导致爆炸呢？这很难说。就虽然地震呢可以解释一些现象，但是你对蘑菇状的烟云，不论男女尽皆裸体，5000斤大狮子飞到其他地方1公里开外，人马凭空消失，这些现象地震是解释不了的。所以地震说呢只能是一种说法，很多人不承认这事。第2种说法呢是陨石说，就说陨石撞到地球上了。那么陨石呢是地球以外脱离原有运行轨道的流星，很多人见过流星，流星划过夜空的瞬间呢美丽又浪漫，所以流星一划过，大伙都许愿，所以美梦就得以实现。这当然呢，这是老百姓赋予给他的美好的意义。那真正的流星坠落可没那么美丽。这个陨石冲入地球大气层的时候它前方空气会因为受到强压和摩擦导致温度上升，达到几千度甚至上万度。那高温呢使陨石表面的物质融化和气化，并且跟大气分子撞击的时候发光发热，形成火花火球。那么火花火球爆裂的时候呢，人们就会听到劈雷声雷鸣声、爆炸声。这个跟史料中记载的天空中出现火球随后出现爆炸这个情况基本是吻合的。另外呢，这陨石跟地面撞击的时候呢，会发出巨大的震动和响声，而且伴随着无数的小石块飞溅，这个就可以解释了
天降石块和铁屑这现象，因为陨石的主要成分就是铁。但尽管如此呢，依然不能下定论，因为它跟地震一样，有太多的现象它也解释不了。那么第三种说法呢，说呀，这是龙卷风。龙卷风呢，具有突发性和毁灭性特点，突然爆发的瞬间呢，也会伴有跟地震相似的轰鸣声，导致跟霹雷一样，大伙儿感到都害怕。那么巨大的风团呢，它顶天立地，这个就跟目击者眼中高耸的蘑菇云很相似。说有个蘑菇云在北京上空，那龙卷风卷起来之后，你看那整个风的形状确实挺像蘑菇云。那么因为风力大，所以才有可能把5000斤的大石狮子啪从这儿卷到城外，卷到1公里开外，也有可能呢把死伤者的衣服卷走。这就可以解释那些衣服鞋袜呀、首饰器皿呢为什么会出现在离北京城区很远的西山和昌平，还有那些消失的人和马，那极有可能被龙卷风给卷走了，那就不知道卷哪去了。那么龙卷风可以解释诸多的现象，但是还不能下定论，因为还有一些其他现象它解释不了。你比方说这龙卷风把人卷走正常，要说光把人脑袋卷走，身子还留那儿，没听说过。而且把人的胳膊腿给刮断了，飞到空中不知吹多远，这个以前也没听说过。你龙卷风再大，整个人都卷走了，它不会把你脑袋胳膊单给撕下来卷跑了，这个可能性没有。再比如说天上滚动的火球和巨大的爆炸，这在龙卷风发生的时候几乎是不可能出现的，从来没有这种现象。所以说龙卷风呢也是解释了 A 解释不了 B， 地震的陨石解释了 B 解释不了 A。 那么最后一种说法是什么呢？火药焚爆说这是由于火药焚烧造成的爆炸。这个呢历史上有点根据，就说爆炸发生之后呢，朝廷马上派人调查这个事儿怎么回事。那经过排查后发现呢，位于北京西南的王工厂火药库附近有2个10几丈深的大坑。有人就确定说这么大的坑，这么深的坑，不是爆炸根本形成不了，所以有人就确认爆炸的中心就是王工厂的火药库。那明朝的火药库呢，确实发生过很多次爆炸。史书记载呢，万历21年、万历33年、崇祯2年、3年、7年都发生过。那么崇祯11年的4月、6月、8月，更是连续发生了3次爆炸，弄得很多北京城里头迷信的人说大明江山要完了，这么频繁的爆炸，当时连西直门城墙都给炸塌了。那么好端端的火药厂为什么会炸呢？咱就拿万历33年火药厂爆炸为例，事故的原因呢，是由于年头久了，火药受潮结成块了，然后有个工作人员呢想用斧子把火药劈碎，结果这一摩擦出火星了，把炸药点燃了。所以那次爆炸以后，就有人说王工厂不戒自焚，致都城之扰，意思说王工厂的火药库监管不严，等于炸药呢导致了爆炸，造成整个都城的困扰，就是你管理的问题。那么王工厂火药库有这么大的能量吗？王工厂确实是个巨大的火药库，根据史料记载呢，王工厂火药库日产火药大概是2吨，日常储备量呢在1000吨以上。那这么多火药一旦发生焚烧爆炸，那就可以在瞬间形成了高温高压气流，并迅速向四周扩散。那四周凡是能挡住气流的基本都被它给推倒了，往上呢就可以把东西携带着飞上半空，向下冲的这股气流能够使地面形成深坑。那么尽管炸药的威力很大，但是其实那个时候的炸药还不足以造成这么严重的天体大爆炸后果。为什么呢？根据史书记载的，这次爆炸的威力相当于1万到2万吨 TNT 炸药。那王工厂火药库最多时候也储存了1000吨的火药，它和2万吨的差距是相当大的。何况当时火药库生产的是黑火药，跟后来诺贝尔发明那个 TNT 炸药那个威力相差10万8千里。所以说单纯的火药爆炸是不成立的。也就是说呢，王工厂火药库极有可能是爆炸的受害者，就别的地方发生爆炸，把他这个火药库给点燃了，所以他不是罪魁祸首，他也是受害者。那么罪魁祸首是谁呢？有人根据这个又解释了，说可能是地下的可燃气体。刚才咱们说了，爆炸过后呢，王工厂火药库附近出现2大坑，
根据记载呢，这两个大坑当中啊，不断有噼里啪啦的火光出现。有人就推测了，他为什么炸完了，炸出坑来，这坑里还有火光出现呢？说里面呀可能有可燃气体泄漏，就由于不知道什么原因，地表出现裂缝了，导致地下的沼气、天然气这些可燃气体泄露出来了。那么地表是怎么出现裂缝呢？那就不得不提到第一点所说的地震了。这么一来呀，这几种说法能串一块了，就能形成个完整链条了。你看啊，说当天由于地震呢，地表被震出个裂缝，蕴藏在地底下的沼气、天然气呢，随着裂缝就出来了，和空气混合呢，形成了一个可燃的气团。然后这气团随风飘到王国厂附近，遇到明火后发生爆炸，爆炸产生巨大蘑菇云，同时呢，还产生了巨大热能，把王国厂的火药库给点燃了。这不就拴成串了吗？但是这个说法呢很有道理，但依然呢有些现象不能解释。你比方说飞到西山和昌平的衣服，飞到城外大石狮子，凭空消失的人或死伤者都赤身裸体，这些他解释不了。那爆炸是巨大冲击波呢，能够使衣服损坏，但是把人的衣服给脱下来了，人还没咋地儿，这个恐怕不可能。那么说这脱衣现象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有科学研究者就提出一个高真空负压环境理论。怎么回事呢？他说在爆炸发生的极短瞬间内产生了高真空负压环境，处在这种条件下呢，人的肉体和衣服之间的空气会猛烈膨胀，这种膨胀会导致衣服鞋帽呢向各个方向尽可能的撑开甚至破裂，这些衣服就离开人体了。再加上当时正是5月末，是干旱炎热的天气，人就穿着单衣单裤，所以很容易被膨胀的气体撑开，它不像棉衣线衣贴身穿着。当然这些呢都是后人的推测，没有形成完整的证据链条，所以到现在为止呢，爆炸的原因呢也没有定论。以上的4种说法呢也只能是仅供参考。那因为不能解释所有的离奇现象呢，所以现在呢这个人们开始转移方向，怀疑这个事件的真实性，认为其中有演绎成分。那如果真是这样，那么多史料同时演绎，目的又会是什么呢？有人说最大可能如果说是所有的见到这些材料都在撒谎的话，那就一种可能，可能是政治因素。就中国古人认为天人合一，说人间的这个政治混乱会导致老天爷的不安，所以奸人当政的时候，一旦发生地震火灾，都能被代表正义一方大臣们演绎成天象示警，就老天爷在警告你。所以当时就有大臣说这次爆炸是由于奸臣贼子、阉党宦官横行霸道、腐败成风招致的天谴。还有大臣说这是上天警示皇帝，让他好好当皇帝，别宠信奸臣，别不务正业。当然这些方向都指着当时的奸党魏忠贤太监嘛。那么这些大臣上书呢，要求天启皇帝朱由校好好反省。所以灾后第3天，天启皇帝就下了一道罪己诏，把自己骂了一通。罪己诏是什么呢？就是古代皇帝在面对君臣错位天灾政权危难的时候用来自省的诏书。说白了就是皇上的检讨书。除了做检讨呢，皇上还要亲自赶到太庙祭拜，要求所有的这个臣工都要穿朴素的衣服尽心竭力的虔诚的这个给皇上办事，痛加反省，以求王朝长治久安，把这些灾祸都躲开。那么尽管当时的天启皇帝下了罪己诏，但是这次爆炸给大明带来的影响非常大。当时的朝廷内部比较混乱，宦官横行，外边呢又有这个努尔哈赤带领的后金虎视眈眈，正是风雨交加的时候，结果来了这么场大爆炸，使得这本来就摇摇欲坠的大明王朝雪上加霜。加上之后几年北京城又来一次鼠疫，这2次大灾难极大程度的推动了明朝的衰亡。那么天启大爆炸呢，距今呢已经将近400年了。时至今日呢，也有不少专家学者对它的成因进行推测考证。除了前面咱们说那个4个原因地震说、陨石说、龙卷风说等等等等，后期呢又出现了大气静电酿祸说、地球内部热核高能强暴动力说陨星反物质与地球物质相逢相灭说这些都弄得很专业。更有甚者呢，
认为是外星人入侵、UFO 降临等等。你听着挺科学，但每个观点呢都没有摆出无可辩驳的证据，让人没办法彻底信服。那么这个千古之谜什么时候才能解开呢？恐怕得咱们人类的科技再发展发展。好在现在呢，史书上那些史料呢，都在那白纸黑字的搁着。什么时候我们科技发达到一定程度，再根据这些史料记载的东西往回推，也许这个北京城亘古未有的天启大爆炸的谜团就能够解开了。对于我们现代人来说呀，这选美比赛呀，大家都不陌生。你看现在选美的名号一大堆，世界小姐、中华小姐、香港小姐等等等等。其实选美呢，在我们现代社会里边，有时候都臭了大街了。很多朋友都吐槽说，现在这选美啊变了味儿了，你不知道是选美呀还是选丑。你看历年的这个什么日本小姐大赛，那很多那个小姐都辣眼睛长的，让人看了都怀疑人生。还有这些年参选香港小姐那些佳丽，很多那模样啊，连普通人都比不上。你不知道他们哪儿来的自信去参赛去？这样大赛搞的是什么？说明这里头一定有黑幕。其实要我说呀，大家看选美比赛别太较真儿，因为选美比赛出现选丑不选美这个现象一点都不奇怪。因为啥呢？选美比赛是一种商业活动，从来不是光比长相和才艺你就能上去的。选美比赛里边有非常非常多的其他因素，就商业元素一掺入到里头，一定会影响比赛的公平公正。所以说选美呢，最终选不出来美人的情况其实老早就存在了。你比方说咱们今天要讲这故事，民国第一选美大赛也没跑出这个圈子。说这民国第一选美大赛什么时候发生的呢？这是1946年的8月20号。这天晚上呢，上海新仙林花园舞厅门口啊，气氛特别热烈，相当壮观。用这个宋丹丹话说呢，那就是锣鼓喧天，鞭炮齐鸣，彩旗招展，人山人海。这是舞厅外头，舞厅里面呢，挤满了上海滩黑白两道的各路大神。说这出了什么大事了吗？还真是个大事，因为当时上海选美大赛结果马上就要出炉了，就8月20号这天晚上，最后总决赛。那可能很多朋友就问了，说一场选美比赛怎么整出这么大个阵势呢？我告诉你，这个选美比赛呀，当时这届主要是主办单位太牛了。主办者是黑白两道的顶级大佬，白道的大老板谁？蒋介石。黑道的大老板谁？杜月笙。杜月笙是执行者，就我们说上海青帮的最有名的大头目。那大家说这选美比赛呀，是这两人合伙整出来的，蒋介石加杜月笙，你说那阵势能不大吗？有人听说不信，说这不对吧？你堂堂的民国领袖、国民政府主席蒋介石，还有响当当的青帮大佬杜月笙，什么时候这帮人也混娱乐圈了？这档次低呀！这里边的原因呢，还真不是一句两句话呀能说明白的。咱们还得从蒋介石为何要举办选美大赛，从这事上说起。那么这个时间就1946年，说蒋介石在忙活什么呢？他正在准备发动全面的内战。你看这抗日战争胜利了，国共两党也是在各界人士要求之下呀，坐到谈判桌上进行停战协定谈判。但是呢，蒋介石的心思是活的，他这边谈，那边不断的制造摩擦在打，在关内呢是小打，在关外是大打，所以这内战一开呀，社会动荡，就引发了恶性的通货膨胀。那最倒霉的是普通老百姓。当年美国著名的米高梅电影公司就拍摄了一段反映那段历史的纪录片，说上海有2位女士抱着一大堆纸币，起码得有20几万这个国民党发行的法币，逛遍了上海的南京路，累得够呛。最后发现呢，这20几万纸币连双袜子都买不起。当时不是蒋介石打内战，法币改成了金圆券，由100到1000，由1000到1万。我上街买了2斤面，票子花了8斤半，经济压迫，民遭难，这个因此我才要了饭。你看当时的鼠来宝就是这一段历史的真实记录。那么抗日是胜利了，
胜利来了，好日子却没来。内战呢，阴云密布，东西猛长，民不聊生。那么老百姓说嘛，福无双至，祸不单行。人祸肆虐的时候，天灾也来凑热闹。1946年的这个春天，眼看进入夏天了，苏北地区连降暴雨，引发了特大洪灾。这个洪水刚刚退下去呢，没过几个月，苏北地区又遭到一场大旱，成片成片的庄稼颗粒无收，这可把这农民的活路给断了。更严重的是呢，天灾跟着来，引发了其他的灾，天花疟疾霍乱瘟疫横行。这农村地区缺医少药，老百姓也没钱看病，结果天灾人祸让300万老百姓流离失所。眼看没活路，老百姓只好成群结队的涌进上海、南京各大城市，到这儿呢，要饭的要饭，打工的打工，来讨生计。咱们知道上海和南京这是国民党统治的核心地区，一下子多出300多万难民。你说这些难民呢，没吃没喝没住的地方，活都活不了，时间一长他能不乱吗？这乱起来，这可不是闹着玩的。蒋介石虽然一心忙着打内战，这个时候在他统治的核心地区出现这种情况，他不能任由他乱下去，他不得不抽空来解决难民问题。他就给行政院呢下一道命令，说赶紧设法救济和安置难民，稳住这些大城市的局势。可是呢，巧妇难为无米之炊，你救济难民他得钱呐。这国民党打内战这钱还不够呢，国库里拨不出钱来。蒋介石就开始为钱发愁，想来想去呢，说哪有钱呢？这上海这有钱人多呀。当时上海住着大批来自全国各地的达官贵人、富商百万，这些人口袋里都有钱呢。可问题是，你想让这样的人放血，给难民一口饭吃，这个恐怕不现实。他们倒是要弄出钱来，难民可能就有饭吃，就不会闹事，大家都有好日子过了。可是让这些人放血，俗话说得好，善财难舍，你怎么能让这些有钱人掏钱呢？这蒋介石就犯愁了，因为这个实施起来太难了。其实何止是让富人掏钱呢？所有人都是，你想从别人口袋里掏出钱来，这恐怕是世界上最难的事儿。你看明朝的崇祯皇帝，当年呢这个农民起义，崇祯皇帝没钱镇压农民起义，国库已经空了，就想办法呢跟京城里的达官贵人借银子。崇祯皇帝啥招都使出来了，一哭二闹三上吊。第一招哭，在朝廷上哭穷，可是朝廷这些大臣呢和达官显贵呢也跟着哭穷，就不往外掏银子。第二招呢，崇祯皇帝开始闹，在朝廷上大闹，连吓唬带骗的。可这些大臣呢，你说你的，我就不吱声，沉默是金。崇祯皇帝火也发了，泪也流了，没弄到银子。最后没办法，李自成带领的农民起义军攻破北京城，他把最后一招使出来了，一哭二闹。第三招啥？上吊，自个儿在景山上吊自杀了。你看崇祯皇帝用的这些狠招，能伸能屈的都没借着钱。那蒋介石想弄钱，他就得另想高招。那么蒋介石为这事儿苦恼了一段时间，说怎么能让这些上海富人往出掏钱呢？明着要肯定不行，人家有都是办法拒绝你。你救济难民是你政府责任，哪有让我们私人掏腰包道理呢？那暗地里抢呢也不行。你别看蒋介石有军队，你别整的难民没闹起来，这些富人先闹起来了，而这些富人呢能量可比那些难民都得大。那么就在蒋介石左也不行右也不行就发愁的时候，他的秘书陈布雷给他出个主意，说你要在上海办事你离不开这些地头蛇，你找杜月笙杜月笙作为青帮大头目，在上海盘踞多年而且这个人点子多，狠招也多呀。蒋介石一听说，对呀，上海是杜月笙的地盘我得让他帮我这忙。但是他要肯帮忙咱这事儿十之八九就能成，因为他这人招多。可是蒋介石没想到的是，他派人来找杜月笙，因为我这大总统来找你，可没想到一说明来意，杜月笙是一点面子没给。打发他来时你回去吧，就差没明面撵了。那杜月笙为什么敢不给蒋介石面子呢？原来这会儿杜月笙正在那生蒋介石气。怎么的呢？抗战胜利之后呢，杜月笙回到上海，他心里非常得意。
他想呢，说抗日战争我可没少帮蒋介石忙，这些年我一直对得起他。现在抗战胜利了，蒋介石怎么得对自己有表示啊？我回到上海了，我估计上海市市长这位子应该归我了。那说你一个青帮头子，他怎么会有当市长的想法呢？杜月笙也不是个糊涂蛋。原来呢，这些年杜月笙没少给蒋介石办事。蒋介石当初还在上海混的时候，杜月笙就帮了蒋介石不少忙。后来1927年呢，蒋介石在上海发动4.12反革命政变，自立门户，靠的也是杜月笙和黄金荣这些青帮大佬。抗日战争的时候呢，杜月笙虽然没亲自上战场，但是帮着蒋介石组建抗日队伍，积极进行抗战，而且拿出了大量的钱财给抗日队伍充当军饷，甚至为了阻止日本军队顺着黄浦江口，顺着长江打到南京，完了到武汉，为了阻止这个事儿，杜月笙把自己的轮船公司的10几条大船给炸沉了，这样呢就把长江这个中间航道给阻断了，日本人船上不去了。这对蒋介石来说帮了大忙，人杜月笙也是下了血本了。而且在抗日期间呢，杜月笙还积极配合戴笠的军统，戴笠当时军统开展锄奸，专门杀这些汉奸，很多大汉奸的死都跟杜月笙有关，是杜月笙帮忙。可是呢，让杜月笙没想到的是呢，大半年过去了我帮蒋介石这么多忙，抗日战争胜利了，蒋介石非但没让他当上海市市长，甚至还要对他下黑手。那么对于杜月笙的想法呢，蒋介石是心知肚明，他是不能让杜月笙当市长。为啥？市长权力这么大，影响这么大，真要给杜月笙了，那上海可就是流氓当道了，这舆论对蒋介石不会有好印象。那么杜月笙伤心的是什么呢？他曾经的马仔，就当时的上海市副市长吴少树来拜见杜月笙了。这吴少树是杜月笙的徒弟。杜月笙回到上海不久呢，吴少树到家来了，杜月笙很高兴，说你看虽然是我徒弟，但现在副市长来拜访我多有面子。这俩人推心置腹谈话却把杜月笙整伤心了。为啥？吴少树底下偷偷告诉杜月笙说，蒋介石正准备整顿上海的帮会势力，整顿的头号目标就冲着你杜月笙来的，你得老实点。杜月笙心里也明白了，蒋介石这是要过河拆桥弄不好都得拿他开刀。所以杜月笙当时有一个很有名的一句话，说我们这黑帮在政府眼里什么都不是，我们就是这个政府的尿盆，说白了拿出来尿一下子，完平常得塞床底下还嫌臭。这是蒋介石当时要收拾杜月笙，杜月笙说的一段非常有名的话，这可以解释天底下所有的政府和黑社会的关系。那么这时候蒋介石派人来找杜月笙帮忙，你大家琢磨呀，正憋一肚气，杜月笙能答应吗？杜月笙心里想用着我就找上我了，不用着我就一脚踢开，你拿我当啥呢？我跟你蒋介石混，好处没捞着，破事一大堆，我是搭着人又搭着钱你蒋介石这会儿想从上海这些有钱人兜里掏钱，傻子都知道这得罪人的事儿，你别说我办不到，办到我也不能干呢，我还正琢磨看你蒋介石笑话呢。那杜月笙这时候正想下逐客令把他这来使撵走的时候，他有个亲信拦住他，冲他使眼色，意思老大你别莽撞。杜月笙可不傻呀，这瞬间呢他脑袋就反应过来了，不能这么干。为什么呢？他怎么想的呢？他第一个，这是蒋介石正找借口要整顿黑帮势力，我这一拒绝，他一生气，他可是掌握军队虎不与狮斗，兵不与匪争，咱整不过他呀。第二个呢，这事儿虽然不好办，帮蒋介石忙其实也是给自个儿个机会，你把这个机会把握住了借着蒋介石的大旗，很多事儿就好办了。办成的不光是帮蒋介石圈钱，趁这机会我也搂一把。杜月笙琢磨明白这些事儿，上嘴唇碰下嘴唇 ，OK， 你回复这个蒋委员长，没问题，这事儿我帮他。很快呢，杜月笙这行动力是非常强的，马上他就出面成立了一个苏北难民救济协会上海筹募委员会，而且亲自挂帅当这个筹募委员会的主任。说到这儿，很多朋友都比较好奇，说杜月笙势力再大也没蒋介石势力大呀，难住蒋介石的事儿，杜月笙有什么能力能办到呢？这个咱就得说，鱼有鱼路，虾有虾路，家家做烧酒，不漏是高手。这个杜月笙还真想出个高招来，蒋介石没想出来的。什么高招？就是我们
开头给大伙讲这个，上海要搞一次选美大赛，选上海小姐。那么咱们都知道，选美大赛呢，一开始它得是花钱。那么花钱的事你怎么能保证它能挣钱呢？能够让花的少，挣的多呢？你看今天很多电视节目说是打广告拉赞助，当时没有这么严密的这商业环境，也没这些手段，那怎么能让选美大赛挣钱呢？怎么操作呢？哎，你看杜月笙的办法啊。这说1946年7月26号，杜月笙呢以苏北难民救济委员会的名义呢，在上海各大报纸打出大幅广告，开始宣传，说要举办一次选美大赛，欢迎上海滩各位名媛佳丽踊跃报名，竞选上海小姐，就上海的花魁。一开始宣传做得挺到位，但结果呢，雷声大雨点小，报名者寥寥无几。为啥呢？因为此前呢还没有过这么正规的这么大规模的选美比赛。小的选美比赛有什么呢？都是青楼妓院举办过。晚清的时候呢，上海人就管这样青楼妓院举办的选美呢叫出花榜。民国时期呢，又管这种评选出来的这个风尘女子啊，什么花国大总统啊，花国副总统啊，叫这名，反正不管叫什么吧，其实就是嫖客给青楼女子打分，看谁长得漂亮，谁服务好。所以在大多数上海人眼里呢，这选美就不是什么正经活动。再加上杜月笙呢出身黑帮，也不是什么好人，能整出什么正经东西来？参加选美呢，那更不可能是什么良家妇女。所以呢，真正上海滩的名媛佳丽没人来参加。那这些人不参加，影响扩散不出去，这选美比赛办个什么劲呢？杜月笙一看不行，这么宣传不行，还得出奇招。杜月笙想到的奇招里的第一招是明星效应。他先在各家报纸上大造舆论，说这次评选上海小姐跟过去选什么花国大总统、出花榜什么不是一回事。咱们这回选的，你不仅得有颜值，得有才艺，你还得是品德端正、声誉良好的良家女子。那么真正的名媛佳丽，为了达到这种宣传效果，当时杜月笙呢还抓了个典型，他特意安排了一个叫高青衣的女高中生，让她呢率先报名，然后大做文章宣传她，你看漂亮吧，清纯吧，有文化吧。你看这次大赛正经的女学生，因为那会儿高中生少啊，那会儿高中生大约跟现在我估计比硕士生都得强，跟博士都差不多，因为比较少。所以你看，你这家里有钱的读高中的女学生都参加了，非常清纯的女孩子。你看跟以前妓院里选花魁不一样吧？我这活动不是乱七八糟的事吧？然后杜月笙又找了当时上海最红的一批女明星，你比方说电影演员白杨、蝴蝶啊、周璇，唱京剧的严慧珠、童芷苓，这都大美女。我估计咱不少朋友对这几位不陌生。杜月笙就要求他们来报名参加上海小姐竞选比赛。说实话呀，这些位都是已经成名的女明星，根本就不想来，觉得参加这样比赛呀降格，档次低。但没办法，杜月笙杜老板在上海滩一手遮天呐，你这些女明星还想不想在上海滩混了？那你就不能得罪杜老板这样的黑帮老大，行吧？你让参加那就参加吧，就这么的。这些一线明星牵头之下呢，整个娱乐圈行动起来，一下子就有3000多人报名。杜月笙一看好高兴，请人拍部电影，让报名的美女在电影里边大打奉献、救灾、献爱心的招牌。结果杜月笙利用明星效应这一奇招呢，成功的给上海人洗了脑，改变呢过去人对这个选美比赛的看法。那么这段时间呢，上至达官显贵，下到贩夫走卒，大家凑在一块聊天，全是聊的上海小姐选美活动的各种话题。就这么的，这场慈善募捐的选美大赛就被炒成当时的热点话题，算得上现象级事件。那到这儿为止，他出这些招呢，还都是往外花钱的。那怎么往回赚钱呢？咱就得说说杜月笙啊，真有脑子，他赚钱的方式很超前。和什么像呢？和2005年的超女总决赛很像。咱们记不记得那年总决赛了？啊，那个张靓颖、李宇春、周笔畅，什么这个何洁呀、季敏佳，这前5名吗？
那年的超女呢，05年超女不是像以往节目里说几个演播室评委讨论来讨论去，最后定下名次，不是像这个是，这是老式打法，就像我参加那些像星光大道什么我们那么评。那年超女是什么呢？是由观众来评选名次，就超女通过场外成千上万的粉丝利用手机短信投票，而这个投票是花钱的，所以当时几家通信运营商啊，那赚的是赚嗨了。而杜月笙在民国时期呢，就用的是这一招。他当时就宣布，谁赢得这选美比赛，我杜月笙说了不算，评委说了也不算，谁说了算呢？各位观众，大家投票来定，你们投谁，谁就上去。当然了，咱们这次选美比赛呢，是为了难民献爱心，那得真金白银，所以大家投票的时候呢，也是献爱心。选票呢分为这个红绿黄三种啊，由投票者呢花钱购买。你比方红色选票一张10万块，绿色选票呢5万块，黄色选票呢1万块，谁获得的选票价值最高，谁就获胜。但这法币后来又改成石大辉的这现大洋来卖选票。现在咱们看呢，就是谁掏的钱多，谁的选票就多。你看这不跟超女那个刷票那性质差不多吗？所以这是杜月笙想到的第二个奇招，就制造攀比效应。这招太厉害了。参加比赛的美女呢，大多数都是有背景的，不是女明星就是有钱人家的小姐姨太太什么的。那这些人背后站着的都是上海滩最有钱有势的这么一群男人，只要能让自己喜欢的女人高兴啊，这些家伙可不会小气，舍得大把大把往外掏钱。那为了取得好名次呢，你有些明星啊什么名媛来参赛，那名次不佳丢不起人呢，这些美女也都拼了。亲爹有钱呢，就要求亲爹有钱；干爹有钱呢，就要求干爹掏钱；情人有钱呢，就怂恿情人投资。这男人之间呢也要面子，互相攀比。你买1万张选票，那我就买2万张；你买2万张，我买3万张，这钱一下子就来了。有个著名作家王安忆嘛，后来写过一部小说叫《长恨歌》，这《长恨歌》后来拍成电影了，里边就有一段情节，反映的就是上海小姐评选时候的场景。那么这是把富人吸引出来了，来烧钱。那杜月笙呢，也没放过上海的普通老百姓。这杜月笙真是个人才，他又想到了第三个奇招，玩视觉盛宴。杜月笙在选美比赛当中设置这么个环节，就是让各位美女啊穿着泳装比身材。大伙儿知道啊，这可是上世纪40年代，中国的普通老百姓哪见过这个呀？那泳装在当时多前卫啊！你想啊，参选的都是高高在上的社会名媛、富家千金、大家闺秀、著名明星。你说这些个上流社会的女人，在我们普通百姓面前穿这么简单，露大腿露身材，平时哪有福见这个呀？花点钱吃。所以很多老百姓啊，为了这难得一遇的视觉盛宴花钱。所以当时呢办了这么一场啊，在体育场里搞一次泳装比赛，一张票卖多少钱？卖5000块钱。就在游泳场里边的门票一张就5000块钱，卖的是相当火。所以当时这次选美比赛呢，还传出个顺口溜。什么顺口溜呢？叫富人烧钱捧美女，百姓花钱看大腿。最后选美大赛啊，赚了个盆满钵满。上海有钱人严实的口袋老老实实的敞开了，大把大把的钞票源源不断就进了杜月笙的腰包。那么说这么多名媛佳丽，最后选出来谁了？选出来这位漂亮吗？冠军之争又闹出一场风波。最后当选上海小姐的人呢，叫王韵梅，是浙江绍兴人，她获得了65500票。第二名叫谢家华，是广东梅县人，获得了25430票。这个结果一公布，很多人都说这背后有黑幕，因为当时的这个民间和媒体啊，也有一个期望值，说这3000多名参赛美女一一登台亮相之后呢，后来得了亚军这个谢家华是最热门的冠军人选。这个谢家华呢，本人的背景非常好，复旦大学商科毕业，人长得特漂亮，家庭背景也好。他爸爸呢是上海的化工大亨谢宝生，要钱有钱啊，要出身有出身，人要长相有长相。当时的舆论认为啊，这冠军呢
非这个谢家华莫属。可结果一公布，大伙傻眼了。这第一名呢，既不是谢家华，也不是大家认为的其他热门佳丽，而是一个不知道从哪儿冒出的这个王玉梅。说这王玉梅是谁呀？什么来头啊？说海选一开始呢，他也不怎么出风头，也不怎么抛头露面，他是怎么战胜这些富家千金跟电影明星的呢？所以王玉梅这背景啊，引发了上海市民的好奇心。当然这个问题呢，你难不倒当时神通广大的小报记者，这帮人这个八卦水平厉害，很快呢就查到王玉梅底细了。说就在选美之前1年，她还是上海先乐宫一名舞女。一名舞女下等人，你看她单靠人气，她也没理由打败电影明星和富家千金呢。记者再一调查，感情不是这王玉梅有多大本事，她背后的金主能耐大。这金主呢叫范绍曾，绰号叫范色儿。你听这名吧，就愣了吧唧个主，干什么的呢？四川的军阀。他也是和杜月笙啊合作烟土生意多年的伙伴。这个范绍曾呢是这个王玉梅相好的，他就给王玉梅啊花了大价钱，当时的一票呢相当于2块大洋。这个范绍曾为王玉梅大概得花了有12万多块大洋。那么杜月笙这一手呢，就是点中了范色儿的痒处。你找这个范色儿说你直接给我捐款赈灾吧，他肯定铁公鸡一毛不拔。但是你让他去出钱呢，捧红自己相好的，他压箱底儿钱都会痛快拿出来。再一个，这个王玉梅能得这个冠军还跟什么有关呢？杜月笙啊早年发家的时候没少得到范色儿照顾，他当初挣钱呢很大程度是范色儿呢帮助他贩卖烟土，让他挣不少钱。所以杜月笙暗地里也使劲，也花了大价钱来捧这个王玉梅，买这个选票。最后呢把范绍曾的这个情妇王玉梅给捧成了冠军。2位大佬力捧之下，他就这么得了个第一。在这王玉梅当选上海小姐之后呢，舆论当然是一片哗然，都纷纷报道啊，这肯定有黑幕。说这选美比赛啊，不是选上海小姐，那小姐得是大闺女，你这是选上海太太，选上海情妇呢。不过呢，比赛是杜月笙办的，规矩是杜月笙定的，你再不满意，报纸再怎么报道，改变不了结果。那么值得一说的是呢，王玉梅呢靠这么2位大佬一夜成名，但是并没有因此改变她命运。1949年上海解放，范绍曾仓皇出逃的香港，都没工夫带上自己情妇王玉梅。那么这位舞女出身的上海小姐冠军凄惨的流落街头，最后不知道死哪儿去了，没信儿了。所以说到最后呢，咱们回到这次民国第一选美大赛，这次公开的选美啊，大开上海人的眼界，震动全国，影响非常大。那尽管选美大赛很成功，但是这些钱呢，募集上的钱呢，只有很少一部分用在苏北的难民身上，大多数钱呢都被中间环节的地痞流氓国民党政客给瓜分掉了。你看当时国民党江苏省党部的秘书长，这个人都没有参与这次活动，都借这机会管卡雷捞了不少好处。所以这就是咱们前面说的杜月笙为什么他能够不计前嫌答应帮助蒋介石。其实他不光是帮蒋介石，他也是为自己捞钱，也是为了让自己这趟线的人呢都捞到好处。而且他自己出任这个筹委会的主任、救济会的主任，他不但发了难民财，还落了一个担当公益救济难民的好名声。说到底呀，这选美比赛是政客捞取名声同时敛财的工具。而选上的那些上海小姐，这3000佳丽，大多数呢也逃不出充当权贵玩物的这么个命运。所以这个热热闹闹的民国第一选美大赛，也是一次乱七八糟的商业和政治